除了一般到医美诊所做这个就是美观上的调整之外，也有一些人是担心是会不会有一些这个危及性命或是危及生活品质的这个病情发生哦。在门诊差不多十个里面会有一个静脉曲张是真正需要外科或是额外的介入治疗，大概十个人左右有一个。一般来说我们会先做这个足部的静脉血压的测量，还有我们刚才讲这个瓣膜功能的测量。这个测量本身呢是像是血压计一样绑在四肢，那没有侵入性，也很快在这20分钟内可以做完的一个检查。那确定静脉的功能有问题之后呢，一般我们会再排一个这个多普勒的超音波，去看一下血管里面是不是发生了血管阻塞，或是在表浅静脉以外的深部血管静脉是不是有其他额外的疾病发生啊。如果有的话呢，治疗方向是不一样的。如果病患的情况是需要做进一步的外科治疗的话，就会牵涉到麻醉问题，所以我们会做一些像是胸部 X 光片或是心脏超音波有关麻醉方面的检查。在某些很特殊的病患呢，我们觉得它很可能是刚才讲的不是静脉曲张的简单疾病，而是其他复杂的静脉病变的话呢，那我们会安排像核磁共振或是断层扫描比较进一步去评估腹部跟全身的一些疾病啊。这个是先做完这些基本检查之后，我们才会进一步来分析它应该做哪一种治疗。